ZBH9402ZYS 压缩式垃圾半挂车，是迎丰环境针对目前大中城市生活垃圾收运创新开发的新一代车车对接收运模式的配套产品。该车主要特点：高装载量，螃蟹首创垃圾箱专利设计，超大容积，有效容积达42立方米，高经济性，以车代站，无需土建，半挂设计，牵引头动力或外接380伏电源动力驱动作业，可一车配多箱，高效经济。高适应性，后装 CCZ 对接，装载机上料，可靠耐用，关键部位采用耐厚钢、耐磨钢，滑板轨道采用专制型材整体成型，设置过热保护系统和液压经过滤系统，更安全，更可靠。